了女朋友才知道的事。老公，你不开，快进去！不打，老公真棒，小劲儿吧？媳妇，哎，买啥呀？这么大，关门啊 ？No。啊！媳妇儿，我衣服哪儿去了？我给你洗了，而且我把活都干了，连去那外卖都帮你了。嗯，不用谢我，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那我穿啥呀？这门坏了，媳妇儿。Oh my god！ 你好。洗完了。一共要爸爸，先出一下。我结婚了。我来。老公，你怎么不开心呀？那为啥要把自己的快乐建立在别人的痛苦之上呢？我快乐，你不就快乐了吗？老公，都说夫妻一体，我怎么总感觉你把我当外人呢？ No。 那他妈这啥好不得，有点个人空间呢？怕添心吧，多大点事儿给你补上。不过老公，你说的也对，那以后这样，你的就是你的，我的还是你的。嗯，因为有你，我就什么都不缺。嗯、你就是我的整个世界。嗯，爱你。